王老师，您看到小千他们越过越好，现在又有了宝贝，您会不会也觉得幸亏当年没反对呀？是啊，我现在这个庆幸啊。王老师，现在你看他是你看到的是特别温暖的一面。其实原来在我们班做班主任的时候是不怒自威的，很严肃的。他迈着方步一进来，所有人觉得。就眼神是游离的，是不敢直视的，是乱的，真的。所以谭景海不敢跟我说话。对，是真的。你知道我们俩，我给您透露哈，那个这个真算是因为见了老师自爆了。老有人问，说你和谭景海是谁追的谁？我真的不是装，我真的不知道我们俩谁追的谁。是真的不知道。但是呢，捅破这层窗户纸跟王老师有关啊，其实是王老师捅破的这层窗户纸啊。对，王老师，你别承认，你这么好的事儿，怎么回事？对，讲讲，是您撮合的。有一天晚上，我们在广院的操场，晚上坐在操场上看那拥抱的时候，没有没有，看那对面的一排排年轻的白杨，然后呢，就陷入了沉默，就话说了很多之后，就突然一下就沉默了。但那种沉默是不是尴尬的沉默啊？就沉默了吗？这个时候呢，因为是大一下学期，马上要大二了嘛，要放假了。然后这个时候呢，我就使坏，我使坏，因为大家都知道大一是不准谈恋爱的嘛。那谁主管这个事儿呢？王老师，对吧？你跟他说。然后呢，我就突然一下，我就玩心大发，我突然一下我就坐直了，眼睛瞪得特别大，就特别紧张的说：“方克瑞。”我指着黑暗中说了一句，把谭家海吓得当啷一下就跳起来了。哎呦，然后呢？那没有然后了。你说如果心里没鬼，你怕什么呀？对吧？对，主要是试试他有没有鬼。啊，对对对对对。所以你要跟王老师有关系吧？对，你说啊，就你的名字，把这层纸给捅破了，多有威慑。所以以后再问你俩谁把这层纸捅破的，你说王克瑞。然后呢？然后这就等于就是这个关系就算挑明了嘛？那还是算你说的吗？对呀，你不就着急的想捅破吗？人家不愿意捅，你拿王老师别测试。那你要这样说是对的。那我今天正式的说一下，是我追的他。对呀，好吧，你就得承认。好，今天这事儿就说清楚了。这样啊，咱们下一位到底是谁呢？反正也是圈里人，我可以说。王老师想请您呢再多待个十分钟，好不好？来，在这里呢先休息一下啊。来，一号房间，小千，第一个问题还问男女啊？好，你男的女的？男的，男的，男同学。哎，这个人痛快。这人痛快，这人痛快，他直接说他是男的啊。第二个问题，你是公众人物吗？也是也不是。啊，也是也不是。好，行啊，作废啊这个问题。第三个，好，你认识郭志坚吗？啊，新闻联播的，我们班同学嘛。哦。他说我不认识，其实我就是。你跟郭志坚是朋友吗？这个意思就是。大家都认识。哇，太聪明了！来，第四个问题，我们试一下哈，我们试一个狠的问题，好不好？好吗？你爱我吗？我们有亲密关系吗？哎呦，我的天哪！有。来，还有第五个问题，你还问吗？不用问了吧？不用问了，再问。再问我就有点二乎乎的了吧？你确实认为是谭江海是吧？他说有亲密关系，如果打开来不是谭江海，就是他二。肯定啊，是吧？来，大家一起说他是谁？谭江海。谭江海到底一号房间是谁？让我们一起来拭目以待。5、4、3、2，请打开一号房间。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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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他是大家所熟知的知名主持人，他也是王小谦的亲密爱人。从恋爱到如今的三口之家，他们是怎样做到甜蜜如初？而初为人父人母，他们之间又有着怎样的微妙变化呢？